天生歌姬阿令周六晚间在高雄巨蛋热力开唱，嗨翻全场，不但找来了好姐妹纪晓君同台飙唱，还找来全家人，有200多名的原住民高中生一起上台，把演唱会当成了丰年祭，优美的歌声响彻巨蛋。那年我失去最好朋友和我最爱的人，你们相爱，我和悲伤共生共存。头戴皇冠像女神一样从天而降，阿令在高雄巨蛋开唱，气势十足。而爱从不由人，对错不会勇敢，但当时我只懂怎么。红色马甲礼服吸睛，不枉费天生歌姬的封号，阿令开口唱好朋友的祝福，让全场陷入疯狂。亲爱的，我们会更好的，经过了走叫人成长，少不了感性喊话，阿令哽咽，接着重量级嘉宾斗场，就是他的好姐妹纪晓君。怎样才能够看穿眼睛里的谎话，别让我的真心全场情绪沸腾，阿令身上的服装特别印有原住民图腾，率领200名原住民学生同台，场面浩大。全场一起摇摆，天生歌姬世界巡回互相开唱，果然嗨翻全场。继续跳，继续跳，爱。